你的闺蜜已经2斤半的已经成功了哈，就看你的了。但是我感觉我一点都不担心你哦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你自己有信心吗？应该有。应该有哈，没关系，能吃完把我们的奖金和奖品都带走，吃不完自己兜着走。洗碗打包买单哈。我还是给你讲一下我们这个2斤半的豌杂面的规则哈。2斤半的豌杂面，你在26分钟之内吃完就算挑战成功，成功就可以拿走888的奖金，外加我们香料金鼎豌杂面115包，2斤半的豌杂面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明天3两，最多2斤半。那个免费做的，赶紧可以啊！那个是皮，那个是皮，那碗是那个皮。我20包那个豌杂，豌杂还有面条，豌杂有啥的？那个你这点是吧？那个是单独。现在时间3分50秒。谁告诉你的？好开心。天哪！现在时间8分55秒，也是所剩无几了。现在吃了几分饱了？9分。9分，还剩下1分呢。领头都没得。哎。吃饱了吗？感觉味道怎么样？非常好吃，非常好吃。这个待会家自己煮也是一样的哈。谢谢。12分钟，2斤半豌杂面挑战成功。然后你先把手机拿出来哈，来看一下888收到没有？外加115包香料金鼎豌杂面，这个里面有豌豆、有炸酱、有小面调料，还有面条，都是给你备好了的。然后你直接回家开水下锅煮就可以了哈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也想吃豌杂面，点击视频左脚，认准香料吉祥重庆味道。